终于为他写了一首歌。开门！开门啊！你让我进去！开门呐！开门呐！开门啊！你这个丫头！五次三番提出要求，我这个样子像是好说话的人吗？是你选择的，开始了就不能停止。游戏是讲规则的，就最后一次，我就想变回去，这一切都变回去。我不是来跟你要更多的，我就想回到以前。我一直忽视他，是因为我不敢面对这个我在乎的人。我也想明白了，介意我胖的从来就不是他，也不是我的朋友，而是我自己，是我太怂了。我害怕，我害怕闲话，我害怕我们俩约的姐连朋友都做不了了，结果我却变成一个笑话，一个巨型的笑话。真的想好了吗？这是最后一次机会，变回去就不能变回来了。我想好了，我愿意。小希，林小希，干嘛呢？我以为你不来了呢。你说什么？我说。你大点声，我听不见。你等会儿我过来啊。
买一赠一也不用这么吃吧？你的脸又圆了哈。我又胖了吗？胖了，但不重要。不知不觉都秋天了。不知不觉的事儿太多了。你变回来后悔了吗？不后悔。我以后会变得更好的。我知道。我们都会变得更好的。我知道。你怎么什么都知道？原来喜欢从很久以前就开始了。我喜欢你，以后，以后的以后，我也要继续喜欢你。